Hello，各位大家好，我的名字是徐晨，我来自中国人民大学高等人工智能学院。今天我给大家汇报的 talk 的主题是 Provider Fairness in Search and Recommender Systems Algorithm Theories，是供应商公平的搜索和推荐系统。然后以下是我的个人主页和邮箱，如果大家有任何的问题呢，欢迎大家来联系我。那我们就开始。OK，首先的话呢，就是我们的一个 preliminary，就是什么是一个 provider fair 的一个 search 和 recommended system。首先呢，就什么是 fairness。首先，对于公平性来说的话呢，就大家可能会有不同的理解。第一个，要么它可能是一个要求你的收入都是一样的，是公平的。还有人说呢，公平呢可能是说多劳多得，少劳少得。你的劳动跟你的收入成正比，那么这是一种公平。那么还有人说呢，就是这个我们帮助弱小，帮助弱小的人呢，他可能是帮助一些残疾的人啊，他可能这对他们来说呢是一种公平。那么我们到底为什么要去关注这样的一个公平呢？就首先的话呢，我们认为现在有研究指出说，我们的一个 recommendation 的 system，还有我们其他的一些 system，其实不仅仅是反映了我们人的这样一些偏好，但其实它更多的是改变人们，因为推荐系统它更多的是通过一些推荐的商品在潜移默化的影响人们，所以一个公平的搜索推荐系统是非常有必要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回到一个比较严肃的一些定义。那么什么是 fairness 的话呢？那么 fairness 首先来说的话呢，它更多的是在社会学上，它其实是说，叫 beliefs about people how be treated fairly，就是说我们怎么样去公平公正的去对待一个人。那我们在社会学中的话呢，就是说它可能有两种理解，一种呢叫这个 equality，还有呢一种叫 distributive justice。那么，equality 对呢，fairness 的它是基于一个假设，意思是说每个人他都是在一个生而平等，就是生来的话呢，他其实都是一样的。那么，我们也应该去公正平等的去对待他们。那么，这个就是它是从一个更多的是从一个法律的角度上来去阐述这个公平性的。另外一个的话呢，这是其实叫这个 distributive justice。那这个说的是什么呢？它翻译过来叫这个分配正义。那么他说的是，每个人他其实生来的话呢，他其实都是在一个不一样的位置上的。那么就比如说，我们有的人生来呢会在一个贫困的家庭，有的人生来呢在一个比较富裕的家庭。就是我们生来的话可能是不平等的，而我们人类社会的话呢，其实天然有个义务来去帮助那些比较贫穷的人、比较弱小的人，让他们拿到他们应有的一些，就是不是因为运气、你的出身的一些因素而得到的一些东西。那么，它这些更多的是从一个经济上的角度来去考虑这个公平的这样一件事情的。那么，回到我们的这样的一个 search 和 recommended system 的来说的话呢，就是我们的不公平，它其实在整个系统中，它其实是有很多体现的。这边的话，简单的介绍一下什么是一个 search 和一个推荐系统。那么，首先这个系统的话呢，首先会有很多的用户到来，那么它会给用户呢一个 query，然后的话呢，就是相当于它，然后系统的话，它其实会根据用户的这样的一个提问，就比如说百度西坦，你去问比如说这个中国人民大学是什么，它会给你反馈给你一些答案，包括你上一些推荐系统，比如说 YouTube，它可能会给你一些视频推荐，那么，在这个系统的背后的话呢，它其实是有，这样的一套流程的，就是说它其实是背后会有一个online 的一个 model，那么就说在一些 query 来了以后的话，它其实会去在我们的整个数据库里会去查找，根据用户的 query 会去做一些匹配一些查找，会去查找出一些会从一个数以亿计会有数以或者是数以万计的这样的一个文档里。去选出那些用户真正喜欢的一些 item 或者一些 document，那么这些通常的话呢，就是会从数以亿计或者数以万计的里呢，去挑选出来10个或者20个，作为你屏幕的一屏，比如说你一屏大概就是能看十个商品或者是10个视频，然后来展现给用户。
然后后续的话，它会根据用户的一些行为数据啊，还有一些用户的一些反馈啊，会去训练出来一个新型的模型，然后来去展示给用户。那么这就是一个社企和一个推荐系统。那么什么是推荐？Fairness 在推荐系统中的作用呢？那么其实我们发现，在一个推荐或者是搜索系统里，它其实是有不同的参与方的，包括我们的用户会到来，然后我们的会有一些供应商会去提供这样一些商品，提供这样一些 document，然后的话呢，就是它可能会有这样一些产生一些 item，可能产生一些产生它自己会产生一些商品，还有别的一些参与方，包括一些广告啊、广告商，还有一些平台方。那么大多数的这样的一些工作都其实都围绕在这个用户侧的一个公平。那么它基于的假设呢，就是我们之前社会学中提到的这样的一个equality。equality 它其实就假设说我们每个人生来可能是平等的，那么其实我们就不应该去对他们进行一些歧视啊。那么就比如说，不管是一个用户到底是男性还是女性，那么不管他是一个他是什么种族的人，那么其实我们推荐给他们东西的话呢，都应该是一视同仁的，就是我们不应该根据他们不同的这样的一些种族，给他们推荐一些特别的这样的一些某一类的新闻。那么这一类的话呢，就是说对于某个 group，它其实是一种歧视性的行为。那么对于我这次汇报的主题呢，它其实更多的是集中在另外一个层面，那么就是叫这个供应商的公平。那么这个供应商的公平，它其实对应的是社会学的另外一个概念，叫这个 distributive justice。那么它其实就是假设说，我们每一个供应商，它其实在市场上天然是不平等的。那么就有一些小的供应商，有一些大的供应商。那么我们其实应该去帮助这些小的供应商，来去，就是给他们一些更多的曝光。就比如说，以下的这幅图，就是比如说有一些新闻，它可能就是比如说一些政治类的新闻，有些人就不太喜欢看。那么它可能曝光就越来越少。那么我们希望给这样一些新闻更多的这样一些曝光度。那么这就是对应着我们这样的一个叫供应商的这样一个公平。那么我们为什么要去关注这样一些供应商的公平呢？是因为这样供应商的公平，它其实是首先是它会，如果供应商不公平的话呢，它会发生这样一个马太效应，就是我们有一些这个。一些头部的商品，它可能会变得更头部；尾部的商品呢，也会变得更尾部，就是会有这样的一个马太效应。还有的最终的话呢，就会使得一些很小的一些供应商呢，会去离开这个平台，可能会造成市场的垄断，可能造成我们没法看到更多的这样的一个供应商，这个多样性的损也会损失。那么这对整个系统的长期的生态来说，是一个非常不健康的这样的一个影响，就是我们要去关注在推荐和搜索系统里去关注这样的一个供应商的公平性。那么其次的话呢，就是我们的接下来我们就分两个角度来去介绍。第一个的话呢，我会去介绍我们提出的两个推荐系统的算法，分别在这样的一个召回阶段和排序阶段。第二个的话呢，就是我们的一个 theory 啊，然后就是我们怎么样去从理论上去理解这个 provider fair 这件事情。首先的话呢，就是，我们介绍我们的一个算法这个叫在 ranking 阶段的一个关于供应商的这样的一个排序的这样的一个算法。那么这个算法呢，其实是叫这个 PMF。这篇文章呢是发表在这个 3W 去年的 The WebConf 的这个会议上，然后也是拿到了当年的这个 Spotlight 焦点论文，然后是这篇论文也是这个 Best Paper Candidate。这篇论文其实说的就是说，我们如何在这样的一个 ranking 或者说 re-ranking 的这样的一个阶段来去提升我们最差的这样一个供应商的这样的一个曝光度。那么首先来说的话，对应说我们的 user fairness 它更多的可能是要求说我们不要求说我们要对不同的敏感属性，比如说 male female，我们要求他们要有相同的或者不一定相似的这样的一个 ranking list。那么对 provider fairness 的话呢，我们要求说我们要去使得我们的小的供应商呢，或者是弱势的群体的话，它得到更多的这样一个曝光。具体来说的话呢，就是说我们这篇文章的话呢，就是其实要关注说，我们不能完全的去关注这样的一个供应商的一个公平性，就是我们也得去关注用户的这样一个利益。所以说，他的话这篇论文，他的目标其实是一个
ranking accuracy 和 provider fairness 的这样的一个 trade off 的这样的一件事情。然后的话呢，它其实我们有一个 function f，然后有一个 provider fairness function r，那么我们其实相当于是要做对它做一个线性的一个加权的一个组合，我们是一个 f 的 function 加上一个 lambda 乘以一个 r 的 function。那么这个 r function 是什么呢？这个 provider fairness function 它其实就是这样的一个定义，叫maximum fairness，就简写就是 MMF。MF 它其实就衡量的是说我们最差的那个供应商他获得的这个收益，它的曝光到底是多少？那么伽马 P 的话呢，它就是一个权重，就是我们会对不同的供应商有一个不同的权重。然后的话呢，我们的目标呢，其实就是要去最大化。我们这个首先是这个 ranking 的这样的一个 accuracy，然后的话呢，然后要去我们最大，我们要还要同时要去最大化那个，最小的那个供应商的一个东西，就是我们要去提高那个最差的供应商的曝光，那这就是我们供应商公平性的一个定义。然后的话呢，我们有一个约束的话，就是我们要去限制一下，就是说可能我们不能要求我们所有的曝光必须要小于某一个阈值。首先我们给定的一个阈值，就是我们不能让某一个曝光，就是某一个供应商他拥有的 item 太多，这边也是一个算法收敛性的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保证。对，然后这边再强调一下，这边的这个 fairness 其实是这个 accumulate，就是说它这里不是关心说某一个用户的公平性，而说我所有用户在这一天之内，我的这个曝光累计的曝光一共是多少啊？那么就比如说这一天之内一共是有10个用户，那么这可能或者100个用户，那么这么多用户他所有看到，比如说每个用户能看十个视频，那么就是这1000个视频，它的这个总的这个曝光量。分别是在每个供应商上多少？比如说供应商一，它这个1000个曝光里，它分了200个曝光；供应商二，它分到了10个曝光；那么供应商三分到了，比如说700多个曝光。那么我们就是要去提高这供应商二的这10个曝光，我们让它曝光要更多的去提高。那么具体而言的话呢，这边我们设计的这样的一个 offline 的这样的一个算法，那么就是说我们其实把这个问题把它写成了这样的一个离线的一个线性规划的问题。那么这边呢，就比如说我们要去我们的有几个约束。首先的话呢，就是说我们这边是一个这个搜索系统的一个约束，就是说我们它是要求一个 top k 的一个 ranking，就是说要求我们每一个 item 它必须每个用户它必须只能推荐 k 个物品啊，它必须是 k 个，不能小于 k 个，也不能大于 k 个。然后第二个约束的话呢，就要求说我们每一个 item 的曝光的话呢，它必须是累计的。然后这个 gx 的话，就是我们之前提到的 ranking 的 accuracy。然后这边然后第四个约束的话呢，之前也是我们提到过的一个算法收敛的一个约束。然后最后一个约束的话呢，就是要求是我们这边的 XTI 它其实是一个 decision variable，就是说我们如果等于一，那么就代表我们把这个 item 推荐给了这个user，如果是零的话，我们代表不推荐，那它是一个我们这样的一个变量。那么其实我们发现它其实是这里的要求说我们需要去拿到所有用户的这样的一个信息，我们才能去做这样一个推荐。但实际上，推荐系统或者搜索系统，它往往要求我们要求的是一个 online 的算法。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一个用户到来以后，必须马上给这个用户推荐，我不能等是100个用户来一起给他推荐，因为这样对第一个用户他的等的时间太长了。就说我们一个用户来，我们必须立马给他推荐，然后下个用户来再给他推荐。那么它其实是一个 online 的这样一个东西，意思就是说我们只能看到我们这个用户之前的历史啊，这个用户之后到底还有哪些用户来，有多少用户来，我们其实是不清楚的。那么怎么把这样的一个问题把它转换成一个 online 的问题去解决呢？然后这边的话呢，就通过这样的一个，这边我们就通过这样一个队友的这样一个算法，那么就是说我们是有这样一个队友理论，我们把原来的那个离线的算法把它写成了一个队友问题。然后的话呢，这边详细的理论我就不去说了。然后感兴趣的同学可以去，看我们的 paper。那么主要的就是说，我们把这个问题来变成对位问题有什么好处呢？首先就是说，我们可以把它变成一个无约束的问题。然后的话呢，这个无约束问题就可以通过一个在对偶空间上的一个梯度下降的算法去把它很快的把它解出来。对，然后的话呢，这边就大概是我们这样的一个算法。就是说，我们首先是用每个用户来，然后我们会对这个用户首先去做一个推荐，
然后我们会去跟进我们的这个队友做法，相当于我们在队友空间上去做了一个梯度下降的一个方法。然后这个梯度下降的话呢，它其实是有理论保证的。那么就是说，在我们比如说我们假设我们有些function 它其实是它是 sigma strong convex 这样的一些情况下的话呢，我们就能保证我们的 online 算法跟 offline 算法它的这个界它的这个误最大的误差其实是不超过这样一个误差的。那么这个误差呢，大概是一个根号级别的一个误差，就是说它是一个次线性的一个收敛速度，就是说我们随着问题规模的扩大，我们的这个收敛速度其实是能够变得越来越快的。那么这其实就能很好的满足我们这个的这样一个要求。然后这个算法的话呢，同样也是在我们的四个推荐搜索数据集上去做了这样的一个实验。然后实验结果的话呢，其实就发现说我们的算法，它其实是能实现一个更好的这样的一个，不管是推荐，不管是我们的公平性，还是我们的 ranking accuracy，它其实都能得到一个很好的提升。对，然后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考虑说我们的另外的一个算法，就是说我们在这个 retrieval 阶段来去考虑。那么 retrieval 阶段跟 ranking 阶段它的区别是什么呢？就是说，我们 retrieval 阶段的话呢，它其实是，之前我们提到过，就是我们要从数以亿计的这样的一个文档里，我们要去选出10个物品。那么具体怎么选呢？它其实是有2个阶段的，一个是 ranking 阶段，一个是 retrieval 阶段。retrieval 阶段的话呢，它其实就是说，我们首先从这个10几亿个或者几千万个物品里呢，去选出大概100个或者1000个，就是我们先初筛一遍。这部分呢不是那么精确，但是它就是要求速度尽可能的快。然后在 ranking 阶段的话呢，就是我们之前提到那篇工作的话呢，又是说我们如何在这1000个或者100个里面去选出10个来。那么这一步就要求它的这个精确度比较高，因为它的量级比较小啊。retrieval 阶段的话呢，它要求我们速度比较快。那么 retrieval 阶段的话，它往往我们的它的要求是一个分布式的一个处理，因为我们数以亿计的文档，它其实是分布式的储存在不同的这样的一些服务器上的。那么的话呢，就是我们如何能就是我们怎么能在这种分布式的方法上来去做我们的非常类似，因为就如同我们的这样一个 B 图，我们就显示说，如果我们第一步 retrieval 阶段没有做好的话呢？我们第二阶段无论怎么做，我们的非量次算法的话呢，其实都不能做得很好，因为大家可以想，就是如果我召回的东西全部是某一类的商品，那么不管这个金牌算法它再怎么排，它也只能从这一类的算法里去选择 item，对不对？然后非量次的话要求是我们要给那些冷门的商品呢更多的曝光机会。那假设冷门的商品它都没有被召回出来，那么我们何谈去从金牌阶段怎么能去得到它呢？所以说这是不可能的。那么这篇文章的话，就是我们怎么样在这个 retrieval 阶段的话呢，来继续的去做我们的非量次这件事情。那么这篇文章的话呢，也是发表在今年的这样的一个 SNW 的，就是 Web Conf 这样一个 conference 上。然后我们的方法的话呢，其实这里可以介绍一下，说我们可以普及一下，说现在的 retrieval 算法的话呢，大部分都是在它是一个叫KNN 的这样一个算法，就是说它其实是要求是一个最优临近的一个算法，相当于就是说有个 user 的 embedding，然后有一个 item 的 embedding，它们两个分别 user 和 item 输进去，它们会编码成一个向量，然后这个 item 的这个向量呢，它其实是已经分布式的存储在我们的服务器上了。然后，当这个 user 的 embedding 来，我们首先先给它计算一个 embedding，然后我们去在 embedding 空间上，我们去查找，就是我们直接去，因为 item 空间这个 item 太大，属于亿级，我们不可能每时每刻都算，就是我们提前算好存起来，然后当一个 user 来，我们再去从这个数据库里，我们去做一个最临近的查找出那个一些 item 来。OK。那么我们怎么去做呢？所以说的话呢，我们要去做 fairness 的话呢，就是我们相当于我们要在这一步查找的最优临近查找的这一步上去加一个限制，叫 fairness 限制，相当于说我们要求我们每一个种类，我们都必须让它去召回出来一定数量的这样的一个商品。
这样的话呢，就是说我们保证每一个种类，我们都能召回出来一些商品。那么在金牌阶段的话，它其实就能发挥出来金牌阶段 fairness 这个算法的作用了，因为我们每一个阶段都召回出来了，那么这个后面的这个金牌算法才有发挥的这个空间。所以说，我们是要求它的这个曝光呢，每一类它都要大于等于我给定的一个 MT 的这样的一个阈值。那么具体怎么做呢？就同样的，跟我们之前的算法有点像，就是我们这边呢，同样是把它变成了一个对偶空间上来做。那这个对偶算法跟之前的金牌算法的话呢，有点区别。那么说就是这个重排算法，它的这个对偶的这个键呢，要更松一点，因为我们要求这个速率，就是我们没有像之前的金牌的那个公平性算法那样去对那个界做很严格的保证，这的话就是我们其实是做的比较放松的一个约束，但是的话呢，就是说我们也把它变成了一个无约束优化的问题。但是这个算法的话，它其实运行的很快，我们能把它这个对偶问题把它嫁接到这样的一个叫分布式的这样的一个系统中。那么具体这个算法的话呢，其实就是这样的，就是我们首先有这样的一个 user，然后的话呢，我们有首先的一个 user 来了以后的话呢，我们会有一个 user 的 embedding，然后我们会去拼上这样的一个 fairness 的这样的一个 embedding 去把它拼上去，然后我们去得到一个 query，然后我们去做一个 KNN search。这个 search 的话呢，就是说我们之前的那个 embedding 已经存好了，这个 embedding 是原始的 item embedding 去拼上一个它的这个 group 的 embedding，就是它属于哪一个类别，它属于哪个供应商，我们就把它变成一个 one hot 的这样的一个 vector。然后去查找，查找完了这个 list 以后的话呢，用户因为我们要把它做成一个 online 的算法，所以说我们这个 online 下，我们这个算法完了以后的话呢，我们又要去更新我们的这样的一个 fairness vector，就是我们每一个用户来，我们的 fairness vector 就是在不断的更新的，相当于所以说，而我们的 item 的这样的这一侧是保持不变的，所以说这样就能保证说我们这个速率其实是能得到保证的。我这边的实验结果也是，说明说我们的算法呢，在这个工业的一个大规模的这个召回这边是，这边是放了大概几千万这个量级，然后在我们的 paper 里还有一个淘宝数据，大概是几亿的这样一个量级的数据集上，我们发现我们的算法不光是我们的 fairness 能达到100%，就是我们要求我们的召回的这个种类是100%的，所有我们的要求是都满足了，并且的话呢，我们这个排序的就召回的这个召回这个有效文档的这个准确率，同时呢也并没有下降，反而还会有些数据集上还会有提高。那么这个是一个很惊讶的这样一个结果，就证明了说我们的算法在能保证 fairness 的情况下的话呢，我们的这个准确率反而也不会下降。我这边的话呢，就是我们这样的一个类似于这个可视化的结果，意思就是说我们的这个算法的话呢，就首先在最开始的时候的话呢，可能是它的这个紫色的这个种类它比较多，那么我们对它进行一个 fairness 的修改，那么就是说原始的它可能是紫色越多，它也会去越喜欢紫色，比如说紫色它就是一些娱乐新闻，但是的话呢，我们的算法的话呢，就会使得说，哎，比如说这个时候我们的这个娱乐新闻太多了，我们应该更多的给人们一些政治类的新闻。比如说我们会把这个 embedding 把它进行一些改变，就是我们要求我们会去召回一些更多的一些政治类新闻给用户。那么最后的话呢，就会使得我们所有的provider 和我们的种类其实都能达到一个比较近似的这样的一个曝光，那么就能为我们下游的 ranking 算法得到一个很好的一个保证。那么说完了这两个算法的话呢，然后后面我们就是再分享个工作，就是说，就是我们怎么去理解这样的一个 provider fair，我们从一个经济学的角度去重新去看待一下这件事情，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去这个算法，这些算法到底背后的原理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就是我们为什么要用对偶算法，就对偶算法到底意味着什么，我们接下来就是从这样的一个经济学的角度来去重新阐释一下这件事情。对，然后呢，这件事情的话呢，那么其实就是，叫这篇论文呢，其实就是发表在今年 CIGAR 上的叫 A Taxation Perspective for Fair Ranking。这篇论文也是很荣幸的获得了这个 CIGAR 今年的 Best Paper Honorable Mention，就这个最佳论文的荣誉提名，说明大家对这个问题其实是比较认可的。
那么首先呢，说我们会发现这个 fail 的这个 ranking 的任务，不管是 trivial 还是 ranking 任务，它其实都可以把它变成这样的一个 resource，就是这个 redistribution 的 problem，说这个资源重分配的问题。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用户他可能就是我们很多的一些 player，然后我们的资源的话，就是我们这个 ranking slot。因为你想就比如说我们一天一共就是有这么1000个用户，每个用户他最多只能看10个或者20个商品。那么我们一共这个 ranking slot 一共就是有1000乘以10或乘以二十，就是有10000条或者20000条的这样的一个 slot，就是我们资源是固定的。但是我们怎么把这个资源把它分配给不同的 provider？那么这就是一个资源重分配的问题。那么在资源重分配的角度上的话呢，说的话呢，就是我们经济学就是它其实通过这样一个税收来去进行重分配的。那么我们就在想，哎，那我们的这个公平性的这样的一个供应商公平性的算法，能不能在经济学我们通过一个税收的角度来去重新看待一下呢？那结果我们就发现还真的可以，就是我们相当于我们通过这样的一个税收的方式，我们重新去检查了我们这样的一个 provider 的一个 fail 的这样一个算法，并且的话呢，它也会启发我们去设计出来一些新的算法。对，这边的话呢，就比如说我们的。因为我们的税收就是相当于我们要去把一些富人的税征收了，补贴给穷人，而我们的这个 fair ranking 算法其实也是把这样一些很高的 provider 的 tail 的，就是一些头部的供应商的一些包括把它压低，然后拉高这个尾部的供应商，那么其实它的原理都是很像的。那边的话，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的这样的一些符号，方便大家后面理解。那比如说，我们写成的这个 U 是 users，I 是 items，然后 U 到来的话，我们会给每个 user 提供这样的一个 ranking list，然后它的这个 size 是 k。然后的话呢，我们会定义这样的一个 item 的 utility。那么就是说，我们这个 item 它到底，或者是作为这边毕竟是 item，或者说一个 provider，就是我们 provider 的话呢，它其实用的 utility 的话，它就是说我们把每一个展示给用户的这一类的商品的这个把它加在一起，就是这个 utility 的话呢，就比如说每个商品，比如说用户到来啊，它可能就是一个，比如说给用户曝光了一次，它的 utility 就涨一。它的话呢，比如说用户，就比如说 click through rate，就是说用户不一定给它曝光，就是用户必须要点击了，我才给它一单位的 utility。那么这也是一种方案。然后的话呢，我们这 XUI 跟之前的提到过的，它也是一个 decision variable，就是说它等于一的话，就是 item 给推荐给 u 的 u，item i 等于零的话呢，就是说我们它没有被推荐给 u 的 u。然后我们的这个 goal 的话，就是我们要去最大化我们的这个utility。那同时的话呢，我们要就是我们的 item 的 utility 尽可能的保持一致，就是我们的这个这、就是我们的 fairness 的要求。然后我们之前的算法的话呢，其实我们就发现说，之前的算法其实都可以分成两个种类，第一个叫 regularization based，就是说我们会去这边会去加上一个 regularization 的这样的一个项，就是 fairness 去做一个 regularization 的项，去加到 accuracy 的 loss 的这样一项上。还有一项呢，就是这个 constraint based optimization，就是说我们要求 fairness 它只是个约束项，比如说我们要求我们最大化这个accuracy 的情况下，我们的 fairness 的这个指标不能超过某一个阈值。派，那么这边的话呢，我们论文这边就证明了说，我们的这个 strategy 其实可以把它变成是一个 item level 的这样的 item 的 taxation policy。就是说，其实我们发现这些算法，其实这两种算法，其实都背后都可以把它看成是一种对 item level 的一种税收。就是原来的这个 item score，它可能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值。现在的话呢，相当于我们要求。这个 fairness，如果我们考虑 fairness 的话，相当于我们在每一个 item 上，我们给它加了一个税，这个税值是这个负 mu，这个 mu 其实是可以由这样的一个式子把它算出来的，相当于它其实是有这样的一个税的一个税，这个相当于是一个商品税的这样一个形式存在的。但是我们发现这样的一种商品税，它其实是有两个非常不好的性质的，第一个是叫这个它违反了这样一个连续性，意思就是说我们稍微变化一点我们的这个税收，就是我们的这个税率，就是说我们稍微变一点点，就是我们的这个最后的这个 fairness 这个得到的这个值，它可能会
差别很多，就是它，你看，就是它的这个，它会有很多的间断点去导致这个事情。然后第二个是的话，就是说它可能会不满足我们这样的一个，这个，就是这个可控性，就是我们需要知道说我们的这个税率定到什么位置，就是我们的这个 accuracy，我们就是我们的这个损失会有多少，就是说，比如说我们国家啊，定义某种税，比如说就定到2%到5%。那么变化了以后，我们的这个公平性到底会提升多少？就是说，我们需要去知道，这是帮助我们制定政策，我们要去把我们的这个这件事带来的这样的一个后果，把它控制起来。但是我们发现，之前的一些算法的话，它其实这种控制的这个函数，往往是一个 NP hard 的这样一个函数，就是我们很难去算出来，或者说我们算出来，我们代价也很高。那么基于这样的话呢，就是说，我们这边就提出了这样的一个，不是去基于 item 本身的税，而是基于两个商品之间比较的税。那么它其实是一个比较的一个税。那比较的税的话，就相当于我们这个税是它其实它的这个税值其实是这个每两个商品它的这个 utility 的比值，然后再来一个 teeth 方，这个 teeth 方呢它就是一个税率。t 等于零的话，就是我们不上税，就是代表我们只去考虑 accuracy。t 等于无穷的话，就是我们加了很重的税，这个税加到说我们每个 provider 它其实都收到一模一样的这样一个报告。然后我们就是相当于我们从这个几何的角度来去理解，那么就是说相当于我们这样的税的话呢，原来可能是比如说我们不加税的时候，它可能是叫红色的线。然后我们慢慢，它可能是在红色这个点上，它的这个最优值在红色这个点上，然后的话呢，我们慢慢的去移动加这个税，然后我们发现这个红色的线变成这个橘黄色的线，那么相当于这个线，相当于我们把这个界把它弯曲了，那么相当于它就把它变得更 fair 了一点，但如果我们这个税加的足够大，就是我们把它变成一条完全直角的这样一条线，或者说这个就是个完全平等的，就是我们每个人都一样了，就是我们这个税率就是加的是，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的这样的一个税。然后这边的话呢，我们就证明说我们的方法呢其实是会去满足这样的一个连续性，也能满足一个可控性，就是我们的可控性，不管税怎么变，我们能把它，我们把这个非盈利的损失把它控制到这样的一个界上去，那么这个界呢其实可以被绑得住的。最后的话呢，我们就设计了这样的一个 OT 算法，能去很快的把它解出来。由于时间限制呢，我就不展开太多，大家可以去看我的原始论文，感兴趣的话。那么这边的话呢，就大概是通过这样的一个叫 OT 里的 Optimal Transportation 的这样一个问题里做的一个算法，叫一个 Shank-Hall 算法来去把这个问题很快的解出来。对，相信大家可以去看我的 paper。然后最后的话呢，我们就用一些 data set，我们两个数据集，一个是 Yelp，一个是一个推荐数据集和一个 IPU，是一个广告数据集来去做这两个都是这个排序的这样一个数据集。然后我们的 evaluation metric 的话呢，一个是这个这边是 accuracy 的指标，然后这衡量的是我们这个平台收益了多少，就是赚了多少钱，或者是用户点击了多少。还有一个话就是我们 fairness 的这个很常用的指标，就是这个基尼系数。这个基尼系数越高，就代表越不公平；基尼系数越低，就代表越公平。那么其实就发现，我们的方法的话呢，其实是要比其他的 baseline 的话呢，就是在同样 accuracy 的情况下，我们其实能实现更高的 fairness；在同样的 fairness 情况下，我们实现更高的 accuracy。对，然后最后的话呢，就是 conclusion。首先的话呢，就是给大家带来就是说，首先我们这个在我们的 search 和 recommendation 上，其实我们有两种社会学概念，一个叫 equality 和一个叫 distributive justice，在对这个公平性而言。然后当这两种概念应用到我们的推荐系统或者是我们的搜索系统上的时候的话呢，这个我们的这个 user 的这样一个 fair，它可是更多的是这个 equality，还有这个 provider fair，它更多的是这个 distributive justice，就是它可能对应的是不同的社会学的概念。然后的话呢，就是我们的这样的一个 adapt，还有就是当我们把这个 fairness 这个东西把它用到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推荐或者搜索的架构上的话呢，它可以从两个角度上来去考虑，一个是这个 ranking，一个是这个 retrieval，两个角度上去考虑。那 retrieval 它更多是一个分布式的角度，
它是从这个几万个、几亿个商品里去选出几千个，然后 ranking 是从几千个、几百个商品里去选出十来个。那最后的话呢，我们现在我们把这个这样的一种算法，队友的算法的话呢，把它理论上把它理解成了这样的一种 item level 的一个 policy。同时呢，我们基于它的一些东西，我们又进行了一些改进。我们通过一些 item pair 的 policy 啊，去对这些算法进行进一步的改进，去克服了它的一些不连续，它的一些不可控的一些缺点。OK，那最后的话呢，就是给大家分享一下，我认为这个在 fairness 这个方向，在搜索推荐的这样的一个场景下，它可能有哪些问题还还待解决。第一个的话就是说它的一些 fundamental 的 theory，就是说我们现在还没有一个比较统一的这个评价指标，就很多 fairness 指标，比如说一些demographic 的 party，还有一些这个基尼系数，它其实大概可能有几十种这样一些指标，就是大家不清楚这个指标到底是能不能去统一，或者是大家不同指标之间有没有这样一些冲突。第二种的话就是我们这个方法也是不一样，因为我们评价指标不一样，我们的 objective 不一样，所以说我们的方法其实有很多很多种类，就是我们怎么能去统一我们的这个方法，其实也一个很难解决的问题。最后的话就是我们怎么把这样的一个 fairness 算法应用到我们的真实的工业场景中，包括说我们因为我们现实工业场景中它不是一个静态的，它可能是一个动态的，因为我们的这个推荐算法的话，它可能是每时每刻在更新的。我们的这个供应商，他可能也会离开平台，可能会进入平台，会有一些新的供应商。然后用户的话，他的兴趣也会在变化。怎么在这种 dynamic 的这样一个场景上去考虑 fairness，其实也是个比较有意思的问题。然后的话，就是一个 long term 的这个evaluation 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这个公平性的话，它可能短期来看不到它的效果，我们得把时间拉长。就比如说，我们得连续让它运行1周1个月，它才能看到它的效果。但是呢，让它连续运行1个月的话呢，企业又不太愿意。就是我们怎么能在离线的情况下，能去真正去评估到我们 fairness 算法的这样的一个 performance，这也是一个其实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继续解决的问题。那么最后就是谢谢大家那么谢谢大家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那么这个我会。这个 talk 的话呢，会在线上。就是如果大家有任何有意思的问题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然后我也会挑一些有意思的问题呢，给大家讲解。那么就谢谢大家。